在这里教大家一句福州话，比如福州很棒，福州很棒啊，这话怎么说？嗯，虎啾，虎啾，哑巴，而且带上那种，哎，你要带上气势，男人哑巴，虎啾，你看你这是刚教你就忘了，虎啾，虎啾，虎啾，然后剩下两个哑巴，哑巴，你这没有气势。虎啾，哑巴，哑巴，虎啾，哑巴。哎，怎么感觉这是一个挨揍的话？一个也连，我先来。虎啾，哑巴，这还用每个人教一遍吗？我们蠢吗？你来，来吧，一个一个来吧。虎啾，哑巴，他是虎，第一个字就错。你要不要认真一点？虎啾，虎啾，虎啾，老虎，虎啾，虎啾住了。又发老虎。哑巴，你对着镜头来。好无聊啊，好无聊啊。我们请了个来自武汉大学的宋木子和来自河南的张小婉。哦哟，小婉，宋木子，哑巴。老师好，老师好。宋，他们坐，我们随便坐是吧？随便坐，随便坐。宋哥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哥。Hello，邓总。你们也不好奇刚才你们上来我们一直在说的话是啥意思？哑巴。不，你们说的心里很虚，要特稳。虎啾，原版。虎啾，哑巴。来吧，猜一下。福州很牛的意思。你看，还让人家猜你。哦，要猜的嘛。啊，这是哦。虎啾哑巴的意思。你俩说一遍吧，来一遍。虎啾，哑巴。这是当地的方言吗？哥。对啊。这贺哥就是这儿的人吗？哦，贺哥是贺哥，哦，对，是的，是的。虎啾哑巴，很牛的意思。就今天你就要一直说，一直说，你不说就没有机会跟他同桌吃饭。明白，不说就不是当地人。对，不让上桌。